也就是说，多尼格尔在你进去之前就已经从后门溜走了，而我则是在你进去后不久发现了小瑟拉。是的。哎，他怎么会发现我？我明明已经藏在草丛里了。我本来想找个没什么人的时间点体验一次心灵疗愈，但因为这位姐姐已经进去了，所以我……都怪我没注意，把这一声传出门了，好害羞。我看到了，他在那边。要去哪里呢？这究竟是我第几次追多尼格尔了？我猜这一定是系统的怪癖。你认真的吗？嗯哼。那边的事，糟了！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应该先确认自己有没有事，阿雀。幸好，肇事权已经抓到了。这又是什么情况啊？我们目前掌握的信息不多，还是静观其变吧。唉，确实，七叔的现状和他们之间的关系太奇怪了。我是说，这背离了我作为旁观者对七叔一直以来的印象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原来德丽莎主教觉得他们应该永远心事重重，永远身负大业，永远都被自己所选择的道路掣肘啊。你知道他不是这个意思。但所谓的刻板印象，不就是我刚刚说的东西吗？好啦，还是让我们把注意放在那边吧。你这女人，快放开我！别乱动，你的毛都粘我衣服上了。那个，你们要怎么处置他？这位小姐，麻烦你把她放下来，让她走吧。小妹妹没有受伤。但你受伤了。就是手掌蹭破了点皮，不用这么小题大做啦，瑟。阿雀，稍后我会委托律师向利托斯特索赔。这只狗，就送去犬类培训基地吧。我想想，3个月够吗？不，果然还是1年更好。而且他应该庆幸，他弄伤的只是你的手。如果是其他地方，哼。喂，你在做什么？想让我上学，门儿都没有！站住！你又是从哪儿冒出来的小屁孩？少管闲事！你敢不敢再说一遍？接招，小大屁孩！哼，这种程度可难不倒我。可恶，让他逃掉了。该说不愧是魔术师的搭档吗？你跑得也太快了吧！这就是主教的实力吗？没事，我回头就给你导入一份女武神的训练日程，你按这个锻炼一阵子，也能做到这种程度。那还真是太感谢了。说回正题，以多尼戈尔刚刚的状态来看，他应该跑不动了。对我施展魔术手法，也不过是为了躲进某个安全的地方休息。那我们赶紧分头行动，在这附近找一找吧。啪当！惊喜吧，笨蛋！我就知道。
到此为止了。也对，生活毕竟不是游戏嘛。啊，在这里。打扰一下，你就是刚刚在街头采访里出现的那个小妹妹吗？刚才那个短视频博主的采访吗？对，就是她。这是我女儿小鱼，她看到那个视频之后，非要跟你合个影。我们在这附近找半天了。对，是的。哎呀，你穿得太可爱了！我女儿从小就喜欢这种风格的衣服，在橱窗里看到都走不动道呢。妈，现在是网购时代，没有人会去线下看着橱窗购物了。别在意细节。哎，不光衣服漂亮，你长得也好可爱，像洋娃娃一样，就是我小时候，我女儿小时候最流行的那种。妈，我们这代人早就不玩这个了。都说返璞归真嘛，所以能不能请你跟我女儿合个影呢？行了妈，人家都看出来了，努力憋着不笑呢。你们感情可真好啊！我妈就是对这种可爱的衣服没有抵抗力，还不好意思直说，老拿我当挡箭牌。没呀，你看啊，这位小妹妹刚才的采访不是也说了吗？大人要稳重，才能让孩子安心，不能随便说这种任性的话。可是我不觉得妈妈喜欢可爱的东西就怎么样，我觉得很酷啊。就算是大人，偶尔也会有想偷懒、想放松、不想总是板着个脸的时候吧。不敢承认内心真实的想法，老是标榜自己有多成熟的大人，在我看来才最逊了。啊，你怎么哭了？才没有啦。不过你说的对，那种大人才是最逊的呢。合影对吧？不如我们3个一起来，你站这边，你站这里，来，对着镜头下一个。他们2个看起来都很开心，做了件好事呢。我也很开心。真没想到，德丽莎主教居然会配合这种无聊的游戏，毫无意义，不是吗？就算他们只是一段记忆数据的重现，刚才我们一起拍照的时候留下的回忆，也会一直留在我的脑海里，那对我来说就有意义。好吧，我只是遗憾没能看见你某些可爱的表情罢了。丽塔，如果你很闲，不如搭把手。我好像确实有些乏味了。既然如此，贴心的小 V 就勉为其难的帮你们一把。听好了，在你们俩沉迷欧夏过家家的时候，多尼戈尔已经跑进那边的屋子里了。走吧，寻梦者，我们开工。既然多尼戈尔在里面，我们最好不要2个人同时行动。这样吧，寻梦者先进去，我守在外面。如果你能在房子里抓到多尼戈尔，那是再好不过。如果失手了也不用担心，这里有我。德丽莎主教就是可靠。那还不是因为你很不可靠吗？哇，你怎么和小格蕾修说了一样的话？难道我真的很不可靠吗？好受伤哦。你究竟可不可靠，还是等我进去了再说吧。来访者，欢迎光临心灵疗愈间。在这里，您将获得一次前所未有的心灵疗愈之旅。畅所欲言吧，你想知道的一切都能在这里得到解答。这个声音，你是绝？抱歉，来访者，我并不是你所说的人，只是疗愈间的前台接待人员。好吧，请问刚刚是不是有一只狗跑了进来？如果你指的是魔术师利托斯特的搭档多尼戈尔，2分钟前
他刚从疗愈间的后门离开。又扑空了。不过，你至少没骗我们。维塔，你在听吗？不管他了，还是趁此机会多探听一些关于这个欧夏的情报吧。至于多尼戈尔，我们也不一定非要对他穷追不舍。请问，我现在可以体验一场心灵疗愈吗？当然，首次来疗愈间的来访者都可以免费体验15分钟的心灵疗愈，第16分钟开始就要按每分钟167朗的标准收费了。好贵，我还是在16分钟之内结束调查吧。在正式疗愈开始之前，我需要对您进行一次简单的测试，以为您分配最合适的心灵疗愈师。第一个问题，以下的颜色中，您最喜欢什么颜色？第二个问题，假如您正在制作一部动画，您希望您的动画具有以下哪组元素？第三个问题，以下情境中，您最喜欢哪一个？星月月下独酌，真想不到，您居然也喜欢这样的氛围。您好，来访者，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我会陪伴您一同探索心灵。根据心灵疗愈守则，这里发生的一切，从开始到最后，都只会成为我们两人的秘密。我向您保证。好的，我其实只是想了解一些事，比如说关于刚刚的那位前台人员，你知道多少？您原来这么在意他吗？他只是由一位博士赞助给疗愈间的智能机器，全称阿杰塔123号，负责最基本的接待、测试、引导工作。阿杰塔？那你听说过七术吗？据我所知，欧夏原本应该在大崩坏中消失，但正因为七术利用了伴随大崩坏而生的影中诅咒的力量，欧夏才得以以世界炮的形态存续。我不明白您的意思。欧夏只是落星广袤土地上的一隅，不曾遭遇过任何危机。如果您想去往安和四乡中的冥海、白羽或是廊丘，只需搭乘4小时的空中轻轨。我个人非常喜欢廊丘的琥珀街，只可惜每逢节假日，那里都人满为患。好吧，谢谢你的解答，我目前没有其他问题要问了。可疗愈似乎根本没有开始。我想再提醒您一下，只要在这里，我就会包容您的一切，忧愁与悲伤也好，迷惘和痛苦也罢，只要经由言语倾诉，它们就有可能重塑为另一种形态。绝大多数人称其为片刻的愉悦，但我更喜欢叫它幸福的新芽。您还是想保持沉默吗？真是遗憾。不过这也是可以预见的事，毕竟您打从一开始就没有遵从自己的内心。喂，你还在里面吗？那个，我要回家吃饭，我先走了，再见。也就是说，
多尼格尔在你进去之前就已经从后门溜走了，而我则是在你进去后不久发现了小瑟拉。是的。哎，他怎么会发现我？我明明已经藏在草丛里了。我本来想找个没什么人的时间点体验一次心灵疗愈，但因为这位姐姐已经进去了，所以我……都怪我没注意，把这一声传出门了，好害羞。所以小瑟拉一直在不远处张望着心灵疗愈间的大门，久久没有进去。不好意思。没事，反正我已经成功挑战去健身房健身，去女仆咖啡厅喝咖啡了。最后一项挑战，就这么放弃也没关系。我在说什么？大家一定会对我失望吧？你放弃的会不会太快了一点？这不都是很普通的事吗？如果不是为了回应一些朋友的期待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去。普通吗？我光是路过这些地方都会冒冷汗。先不说这个了，总之，姐姐刚刚说的自己在心灵疗愈间听到的事情没有错，那就是我们的历史。唉，真的一点点危机都没有吗？你下次出现可以先打个招呼吗 ，Vita？ 好好好，小瑟拉，是 Vita 姐姐不对，姐姐请你吃糖好吗？事先声明，我也是有弟弟妹妹的人，不会做什么欺负小孩的事。况且，这可是天下第一好吃的糖果，错过了会抱憾终生哦。谢谢维塔姐姐。不过，大家怎么会知道我的名字？我好像还没有做自我介绍。难道他们从一开始就知道我是千耳夜神？总之，细节方面的问题就别管那么多了，我还是更在意小瑟拉刚刚的话哦。你说你想找一个没什么人的时间点体验心灵疗愈，但现在怎么看都不是最佳时机。比起白天，当然还是晚上来更好。因此，你来心灵疗愈间根本不是为了完成挑战，而是碰上了难以解决的问题，想要寻求心灵疗愈师的帮助吧。他是侦探吗？维塔姐姐，我确实有一个无论如何都要在今天解决的问题。哦，说来听听。我有一个憧憬了很多年的偶像，因为他，我才会开始自己的文学创作。虽然现在也没有写出很厉害的作品，但至少有了一点点积累。这是谦虚的说法，我其实很厉害。我一直希望把自己即将出版的书送给他，但因为一个意外，我不小心送成了自己平时记录灵感的小册子。那还真是让人难为情啊。何止是难为情，我还不如带着他一起转世重生。是啊，不过他居然对小册子里的内容很感兴趣。看到他这么开心，我一时激动，就告诉他自己明天一定会写一篇更有意思的故事给他看。但愿那不是一袋有害垃圾。那现在岂不是没剩多少时间了？这就是我想去心灵疗愈间的原因。心灵疗愈师听了那么多故事，一定能给我不少灵感，对吧？一定是这样的，对吧？如果你是抱着取材的想法进去，恐怕要失望了。心灵疗愈师不会向任何人透露来访者的秘密，哪怕对方是另一位来访者。怎么会？你别灰心，不是还有我们吗？我们经历的故事可多啦，你想听什么样的都有。比如我，
我前阵子就做了一个梦，梦里的我用尽一切办法逃避责任，甚至还复活了已逝的亲人，勒令他替我做所有我不想做的事。但这样的梦成真是好事吗？我想不是，它只是一个不计后果的狂想，一种麻痹自我的毒药。既然已经担下了那个人交给我的一切，那我就一定会超越他，成为更好的主角。当然，偶尔做一做这样的梦也不坏，至少能疏解压力，放松身心。只有工作和生活平衡了，人才会活得开心嘛。好，我的发言结束，接下来是寻梦者。我吗？我看样子接下来就到我了。我要分享的故事来自一位朋友的屏幕。虽然是很短的片段，可里面的内容却很叫人伤感。悄悄告诉你们，在偷看的过程中，我有好几次都差点看哭了呢。偷看？考虑到这里有当事人的家属，这个故事我只能悄悄分享给小色拉，不然这位家属一定会在我开口之前阻拦我。谢谢姐姐们分享的故事，我现在已经有数不清的灵感了。但你最后还是只能写1篇吧？需要大家再帮你挑一挑灵感吗？不，我要写3篇。1天时间你能写完吗？会写完的。大家帮了我这么多，我也应该做些力所能及的事。丽塔姐姐不是想寻找危机吗？在欧夏倒是有一个以委托形式处理麻烦的店铺，它本来是我找寻灵感的备选地呢。这是那家店的店员之前塞给我的名片，我想你们也许能在那里找到一些有用的信息。谢谢你，色拉。不客气，那我先回家赶稿了。看来小色拉再也不会担心自己一口气生产3袋垃圾这种事了呢。你怎么知道？维塔，你就这么喜欢滥用能力吗？你既然知道他现在的性格和我们熟知的色拉佩姆有所不同，为什么还要故意逗他？我只是想看看不被树名掣肘的树究竟会有多么可爱的一面。况且你们2位不也乐在其中吗？